冰碗大冷面，看全网都在做这个，今天咱们也试一试。刚煮好的冷面，然后放点料汁，放点水，好，然后咱们来加配菜。黄瓜，西红柿，牛肉，再给两个小卤蛋，怎么样？放点香菜，然后放点辣白菜，咱们再撒点小芝麻，这个黄瓜别浪费了，然后咱们来淋点辣椒油，爱吃辣一点的。好，给你们看一下一碗大冷面，开吃吧。刚说完就呛了，太卡脸了，还说能吃辣的。这个碗是冰，咬不动。太凉快了，好好吃。